你看你这个房子这些地方都垮了，你还住在这个地方。眼前这3位八旬老人住在万州的深山之中，这里曾是一座有着数百年历史的古村落，随着时代变迁，如今只剩3位老人留守在此。这里不通公路，几乎与世隔绝。为何曾经热闹的古村，如今只剩3位老人坚守在此呢？今天就带大家走进这座神秘的大山，进山一探究竟。我们终于在那个地方发现了一条林荫小道，应该是通往那个古村落的哦。这个地方有点隐蔽哦，草比人还要深。不过走进来了以后都好了哈，感觉那个路还是用水泥搭了一下的。哇，这个地方好安逸哦，走进来都看到这么多的树莓。那个可不可以吃哦？这个我也不知道能不能吃。这个山上真的不一样，不但有野果，你看还有鲜花。我们当地叫银山红，但是学名叫杜鹃，它还有一定的药用价值哦，看起来也非常好看哈。但是比老王这香椿还是要丑一点。今天走那个地方好像一个原始森林了哈。你看这个树子好大哟哈，而且后面那座山烟雾缭绕的，那个雾的话和你们外面看的雾霾不一样哈，它是一种水蒸气。哇，这个路全是青苔哟，慢点咯。大不是的个。那你打看看嘛，看到房子了。耶，它那个地方还真不错哈，旁边还有那么大一个水源。老乡，老乡，你们是干哪样的嘛？我在喊你，你没听到吗？耳朵不好哈。哦，那里头有个老乡，我在那里面弄那个卫星地图搜到，好大的老林哦哈。这么大的老林，我说不知道有没有老乡在这个地方居住？你好的，80了呀。哎呀，好人帮！人帮，高手。那你们这个地方的话，应该是你们自己从小长大的一个地方。万州关是不是？是万州关。万州哈。万州。这个山有点大，全是好像都是原始森林了，算不算？不是说原始森林自己。你们是一家人哈？哪个？你们是一家人哈？我们不是一家。哦。你住那边？我是那边。哦。你住这边？他是那边。哦，这里还有个婆婆。那看起你们2个年龄可能要大些哈。他70多了。 70多了哈。那你们小的这些都到城里面去了哈。这个地方的以前100多人了，你才说？以前400万是吗？他们都搬走了。跑的和外跑那个处理这个外头去了。搬就搬去走了。你们这个房子修了多少年？93年了。93年修的。哇，这个地方那个时候到现在你们这里都是拿一个步道进来，就是从把这些砖儿啦、这些材料都从那个步道人工担起进来呀。老乡说，他们家的房子不用砖，全是就地取材，用石头建成的。全都是石头，全是石头啊，打的石头了。打石头了。哦，老乡他说好，旁边的话能够看得到他们以前的原始的一些面貌。老乡说，从那个角度看上去的话，那个只是以前村落的一个面貌。现在好了，你看什么地方都有水源这些哈，这是自来水那些。那应该以前这块地好多土地哦哈。土地讲几千亩嘛。老乡还特意告诉我们，300多年前，他们的祖辈从湖广迁徙来到此地。从哪个地方搬起来的？湖广。哦，以前都是从湖北。从湖广搬来的。哦。那是上一代嘛，那是上一代的上一代那是嘛。那好多年成代了嘛。那人多嘛，100多人了嘛。哦，都是100多人，都是统一从湖广那个搬到那个地方来的哈。哦，可能当时选择那个地方是因为那个地方第一是有土地，第二是有水哈。原来都是好地方。现在的那个简直那个都是背时的地方。人都没得，现在那只苦头的连个老人是没好大个本事的人。不能够说你们那一代人是最勤劳的一代人，能够担能够挑。你看现在的年轻人叫他单挑，他得不得行嘛？不得。是不是噻？你们这一代人的创造的话，
说实话，比如说以后再过20年，像你们这些老年人呐、像我们这一代人，以后没有了的话，很多地方它都消失了。对，那肯定的。好，那肯定的。那你们这个地方的话，赶场赶哪个场啊？担子，担子嘛，就是那个路上那个担子，担子镇。要走多久？走路的话要走多久？2个小时。走路走2个小时。单面啊？下线2个小时，转了不了2个小时，2个。转了2个小时走不回来。转了要2个半。转了全是上山哈。那你们好久去赶一次场啊？有事嘛？有事都去赶场。有事都去赶场，没事都不去。抽时间有时候赶长天的时候下去喝点小酒，喝点麻将，吹牛哈，还是可以。刚前有1-2年的是点酒包谷子，这个野猪7万块的。哦，野猪多吗？多啊。那一般做不成器哟。你看我们那些现在做都没做一做到。对，因为现在的包谷都不种了，就是野猪太多了。是吗？也没人做了嘛，但是你们说的我们也种树的了嘛，老了也不行的，老了也不行的嘛。你看你这个房子这些地方都垮了，你还住在这个地方？哪里住？老伯告诉我们，这房子是30多年前修的，如今年纪大了，腿脚不利索，子女又长期在外，房子破旧了也没人打理修补。这个地方叫什么名字？这个地方叫代家湾。代家湾哈。我们把这里记录下来，让你们这些我们辈辈代代以后都能看到自己的家呀，看到自己的老家这个地方的面貌，还能记住这个地方。天公不作美，又下起了毛毛细雨。山里的老人慢慢变老，村子也少了往日的热闹。你们的老家现在还有多少人常住呢？那我们都准备走了哈，给桶菜有你们吃哈。我也没想到你们这里面还有个老乡在里面，我下次进来再给这个老乡哈。没得啥子啊。那谢谢他。哈，那我们就走了哈。要得。那我们都走了，下次我有时间我再上来再来看你。那就慢走。好。